大家好，我是凯文。凯文，大家好，我是凯文。最近我的素材有点太多太乱了，所以我一时间有选择困难症，不知道给大家制作什么样的影片。于是我就发了一个调查，那应大部分朋友的要求，今天就给大家做了一集机师在学校的时候都在做什么。今天选择了一段背景影片，那么是在云层中飞行，有蓝天有白云，沉浸式的去监听 ATC， 我觉得挺不错，所以就拿这个影片当背景。巡航时候机师到底在做什么呢？我在从业到现在被问的最多的一个问题就是，都有自动驾驶了，那你们在天上是不是什么都可以不做了？我也想什么都可以不做，但是我什么都还要去做。如果你现在在用自动驾驶开车，你可以什么都不做吗？你敢什么都不做吗？我相信你不会，你一定会看着它怎么开。飞机上自动驾驶也是一样的，我需要看着它怎么开，因为我希望自动驾驶可以一直保持我给它预设的状态，飞行的路线、高度、速度，我希望它一直保持。我希望它出错的时候我能及时发现，所以我要一直监控自动驾驶，我要看着它飞行。其次，管制员会不定时的联系我们，所以我要一直保持手听管制员的频率。一旦他们呼叫我们就要及时的回复他。工作其实还有很多，你看，我刚开始说呢，我副驾驶就已经要问我问题了，我们听一听他问我们什么问题。最低顺高度一致。对。这个减推力高度，对，与最低顺高度一致。通常嘛。对，通常。训练是1000嘛。对，训练1000。那他不可能这么智能的知道你什么时候训练，什么时候运行。对，而且它是小智，它一般现在相当于就没激活嘛。也不是啊，小智也激活的呀。小智也激活，那就是默认的，就是如果我们这边不改的话，它就是1500N1。是的。这个机师问的问题稍微有点专业，所以我就不在这里浪费大家时间了。如果大家对这个问题也感兴趣的话，可以评论区来问我，或者加我的 ins 给我私信，我会尽量的去回复大家。这个表呢，就是我们在巡航时候需要做的工作内容，有填写飞行日志，记录和监控我们的油量、高度，持续的监控我们飞机系统的运行状况，要注意观察你的航路天气，其他飞机的活动信息。这里还有 PF 和 PM 的分工。我们看最下面 PF 的工作还要完成进近、着陆、滑行的 briefing。刚好啊，今天我也做了个 briefing， 我们会在后面也能看到我是怎么做 briefing 的。现在这一份就是我们的飞行日志填写表，里面信息有很多，你看有高度、有时间、有油量、有速度、有重量、有频率等等。是啊，没错。我每次都会改。那航路的天气信息，如果是在白天的话，我们可以通过肉眼观察，你看这个看到其实天气还不少。晚上或者比较远的地方呢，我们有气象雷达。大家看这个就是我们气象雷达的屏幕，你看这个天气是不是特别不好呀？五颜六色的，就所谓的西红柿炒鸡蛋，就天气很不好。正好是有乘务员叫我，大家也可以听一听平时我们是怎么跟乘务员联系的。一般他们只改这个。不跟我说话了，我没听到。请讲，请讲。Hello， 我想进下驾驶舱。好，请进。好的。开门。其实在驾驶舱门口呢会有一个摄像头，我们可以通过那个摄像头来观察我们的门外有什么样的人，
所以当乘务员跟我们联系完说要进驾舱的时候，我们要打开监控，确认身份，确实是我们的人，而且后面没有人尾随他，我们就开门让他们进来。说到要监控飞机系统的状况了，我有一个小小的经验要和大家分享。我们都知道川航当年风挡破裂，造就了一个英雄机长，我差点也成英雄机长了，你知道吗？因为我风挡也破裂了，你们看看，其实我也不知道，大概猜。这是我落地之后的照片，风挡裂了，但是幸好它没破，不然的话我也很难受。至于它为什么破，中间发生了什么事儿，我怎么办了，这个后面再说吧，不是今天我想要和大家分享的内容。所以我们在整个飞行过程当中呢，要保持一定的工作负荷，至少你要保证整个飞机的状态你在掌控，你知道它在干什么，知道它在发生什么，你知道它将要做什么事情。就像我刚刚抛出来的那个事情，如果我没关注到它破了，那就不仅仅是裂这么简单了，那就发生大事了。工作项目呢就先聊到这里吧，有想知道更多了可以私信我。其实这些我也不太方便把所有的信息在公众平台上发布。巡航的时候是工作负荷比较低的时候，所以呢我们没有必要也不可能一直保持高度的集中精神。在工作负荷比较低也不影响安全的前提下，我们还是可以做一些事情的。我们也要用餐吃饭呢，上洗手间，一直保持在高度的精神集中，我们也会犯困。这个时候我们就聊聊天说说话，保持我们的一个清醒。其实巡航的时候你说无聊吧，它其实也有挺多工作，你说工作很多吧，它工作负荷又相对比较低。总的来说就是要保持一个清醒的意识，你知道自己在干什么，这个就特别重要。有点不太对，这样也是对。好了，在下站准备之前呢，我还有一个事情和大家一起聊聊了，就是中文陆空对话的这个事。有朋友会有疑问，他会觉得国际上大部分地区都是用英文的陆空对话，那内地用中文的陆空对话，外籍的机师怎么办呢？他听不懂中文。其实这个事情很好解决。首先呢，在内地用中文陆空对话是合法合规的，也符合民航组织的要求。其次呢，机组只要是说英文的，那管制员就会用英文来通话。机组是说中文的，管制员就可以用中文来通话。哪怕你是说中文的机组，你想用英文对话，他也会用英文给你对话。至于外籍机组他能不能听懂中文，他能否听懂波道里面的所有信息，这个对于机组来说只是锦上添花的事情，并不能决定它本次的运行是否安全。所以用中文陆空对话完全没有问题的。当然了，凯文也可以用英文陆空对话，因为凯文是在 FAA 拿的执照。但是我今天的飞行并不是我的私人飞行，我是航班运行，我后面还有很多个家庭，我必须要用最简单、最安全、最直接的方式去保证这一次的航班。那你问凯文飞不飞国际线？因为现在我们并不是说固定地方飞行的，最近凯文只是来这边帮飞，因为这边的机长不够用，所以我来工作一段时间。这边的国际航线现在还没有开放，所以目前还没有飞国际航线。我们的工作模式是航司给我们安排什么样的任务，只要满足我们的休息期，我们就执行什么样的任务，并不能选择，也没法挑。如果大家都可以挑的话，那只有人飞好的航线了，没那么好的航线不就没人去了吗？那我也不多说了，给大家留一个沉浸式的体验。广东你好，国航1958高度9800左侧5海里听指挥。国航1958广州雷达看到。1958。龙源1925右转航向2速动。
准备完成。叫24动门1925。好，那我先 brief 一下。接通我了。好，操纵交给你。水门马上接通，水导接通，正在 A 甲马下港交通。接操纵。正在建议检定。正在8384向到6300保持。到6300，正在8384。63两动拐。动拐调定。前号5881联系武汉区域134.315。改表述。134.35，再见联好881。Midnight Pass。巡航下降。检查。通告我们核实过，通波也超收了，刚刚是最新 ATIS Romeo。检查。功能设备没有 ，AML 内容没有 ，CDU 进场 ，check CDU， 我们准备的1米61风。武汉山东889栋，请问高度可以上吗？山东889栋，保持高度。保持高度，山东889栋。好，1米6 uniform， 1米之后是 check 点 ，calm down，check，calm down 581，581卫士628，然后是631、632、633、634、635、636、63拐山东4，山东4是刺激进行定位点。对。2右，山东4动6，4动63000英尺，一般是3000截获，3度下滑道，到跑道头1右，复飞数据，直线上升，山东889栋1150英尺，右转，飞4动8，谢谢。上3000英尺，4动8之后再右转，飞4动9。武汉你好，超越1动2，应答机动355，高度6600，保持，听你指挥。好 ，CDU 的进场，复飞数据都检查了，安全高度。超越1动2，我们从西边进场，南边往西边，南边偏东边进场2700，西边是3700英尺，重量预计落地62.9，30几米速度是145，跑道126，航道116，频率是110.3，纵降盲降同侧，一般3000英尺截获，3度下滑，最低高度是700英尺。着陆性能分析我们满足的啊，复飞动作 TOGA， 飞推力，飞姿态，紧急15，正收轮，测试高度是3000英尺。虽然预报会有阵风，但是我们按照刚刚最新的 ATIS 都还可以，没什么太大问题。旁边看一下啊，联系 check， 看灯暗亮，指示有。但是我们预计在我边应该会有点乱，温度又起来了。但是如果是保持稳定的下滑航径，瞬间的超过1000尺下降率是可以接受的。只要我能够实复回去，操纵困难我们就复飞。好，它只要是保持稳定的啊，有点波动可以接受。跑道126落地是左转脱离，刹车选择2啊，预计在Hotel 8 Uniform Romeo 4，我们进231。Hotel 8右转，高度2应答机山东左转。Romeo 4Hotel Uniform 是吧？对。Hotel 8 Hotel 高普前等，然后高普 Uniform Romeo 4 231。对。OK。变量场给的是济南，天气也不错。山东889栋，油量落地上游是山东889栋5吨1，油量足够。联系广州区域118.9，再见。118.9，恶劣天气889栋。目前没有恶劣天气，只是说会有一些扰流，温度起来了，有一些叫 thermal turbulence。1两右还算正常吧，右边的跑道。有什么要提醒的吗？没什么，就是标准喊话就行，严格标。OK。在后面有什么，如果一旦有什么错漏忘的，该进提醒。好，保持稳定进近。对，不行就复飞。直飞 LP 的取安全制。如果是技术原因、操纵原因，再来一圈。可以。
如果不是技术原因，它就是很难保证这就是很难建立走路形态，直接就走。对，天气原因就走。好，简历完成了。